它是一个压缩包的形式，我们给它单独的解压到一个文件夹里面啊。然后的话呢，双击打开我们的营销助理之后，它就会自动的释放出这些相关的文件夹了。注意需要是我们的 VPN 啊为全局的状态下如果它不是全局的话，有可能打不开。然后的话呢，来到我们登录界面，就输入我们的这个卡密点击确定。需要测试的小伙伴呢，可以通过视频下方的连接联系到我的 TG 给你获取这个测试码。然后我们点击确认之后，就来到了我们的软件的首页。可以看到呢，我们这个功能有相当的多。首先是一个有采集功能，像采集群隐藏群以及群历史采集群的链接，还有这些账号的功能，以及群组的功能，建群、加群修改群、拉人、草群，还有像消息功能、客服回复、监听、私发、群发以及频道的这些消息的点踩，以及机器人功能创建机器人、删消息的影音机器人、群验证的机器人这些功能非常的齐全。购买了我们卡密的这些功能都是可以使用的。然后的话，我们要使用这些功能的前提是做一个基础的设置，要给它配置一下。首先在这个分组管理，我们点进来之后，点击这个新增分组，然后 CSN 账号分组，就是我们协议号的一个分组点击它。然后分组的名称是由我们自己自由选择的，就方便自己观看。输入了之后点击确定，那我们一个 CSN 账号分组就创建好了。然后接着呢，如果我们号比较多的情况下，就需要给每个账号分配这个代理词动态 IP， 给每个号呢设置到一个不同的 IP， 然后选择代理词分组，名称一样，可以由自己自由选择，方便自己自由观看的。然后点击确定，就创建好了。那我们分组创建好了之后呢，就如果是要上代理词的话，就要来到这个代理词管理，点击新增代理词，然后选择我们刚才创建的分组，然后代理词的国家、代理词的类型，然后这个代理词的列表就用用户名冒号密码@IP 冒号端口以这个格式放进来，点击确定。就这样的格式，这个代理词就是已经分配好了。然后还有最后一个基础设置，基础配置里面呢，我们有一个官方开发者和本地开发者，我们直接选择本地开发者，然后打开本地开发者的文本。这个文本呢，也可以联系到我获取这个开发者文本直接复制粘贴放进来就可以了。还有一个频繁间隔时长，就是说，比如我们的账号在进行任务的时候 ，TG 提示我们的账号它频繁了有一个频繁限制。那它比如说提示了我们的账号是120秒，那我们设置的是300秒，它在我们设置的时间之内，它过了这个120秒，它就会继续进行这个任务。如果在它的提示的时间超出了我们设置的这个300秒，这个任务就会自动的停止了。设置好之后，我们点击确认修改这上面显示修改成功了，就 OK 了。然后就来到我们一个上传账号，到账号管理这里点击上传 CSN， 然后选择上传的类型，可以是文件夹上传，就是把整个文件夹所有里面包含的 CSN 一次性上传上来，也可以选择多个 CSN 上传。多个 CSN 上传的话呢，就是说，比如我们文件夹里有100个号，但我们只想传其中的10个、5个，来选择多个 CSN 上传，可以由自己框选，自由选择哪些账号上传了。然后重复选项，覆盖就是覆盖掉，跳过就是跳过字面意思很好理解。然后再选择我们前面创建的分组，再选择我们的这个协议号的文件夹，点击选择文件，然后刚刚我选择的是这个多个 CSN 上传嘛，然后就框选，比如我只想上传这一个 CSN 一个 JSON 文件，点击确定，打开到这里来，点击确定就传好了。那以上呢就是我们的基础的配置以及账号上传。那今天呢，主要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一个群验证机器人的一个功能。首先的话呢，可以用到这个创建机器人。这个创建机器人之前也有讲过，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看一下之前的视频。我们今天不耽误大家时间，直接介绍这个群验证的机器人。首先可以看到一个任务名称，任务名称的话呢，也是可以由自己自由更改的。比如今天是10月22我们方便自己分类嘛，可以自己随意更改这个名称。然后机器人的一个 use name 的话，就是创建的机器人它都会有一个 use name 的，这个我前面已经加入到群里了。
这是我们一个测试群。来，这个就是机器人的一个 username， 我们给它复制过来啊，放进去，以及机器人的一个 token， 看一下啊 ，token 我还忘了，看一下历史任务里，看是不是这个，不是这个 ，ZIF 开头的。啊，这个我找一下了。来到这个 bot 发者，就机器人支付啊，看一下 MyBost， 这个是哪个来着 ？ZIF 的，这就是我们之前有创建过的机器人，直接在这个机器人支付这里，啊 ，API token， 然后把这个 API token 复制过来，这就是机器人的用户名 username， 然后验证的时间就是比如说机器人发一个那个验证问题出来，你要在多少秒内通过啊，多少秒内输入才行。然后我们点击这个开始任务，配置好了之后直接点击开始任务。像你看可以看到我们的文件夹里面它就有这个运行的日志。那日志栏里显示了开始进行一个群管理的任务了，我们就来到群里。我们找一个号加入这个群啊，这边就会机器人呢会自动弹出这个群验证的功能，然后进去了之后呢，才是那个可以就是正常进群嘛。73，好，这样的话就是我们正常的加入到这个群里面来了。那以上呢就是我们的一个群验证机器人的功能。感兴趣的小伙伴，或者是对其他功能啊想要了解的小伙伴，可以看一下之前的我们发的这些视频。想要自己试一下的，或者有需要的，可以联系到视频下方的链接啊，有我的这个 TG，可以直接联系到我。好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